姐上菜喽！今天师姐上的是炸臭豆腐、香新猪肉，可以当年菜。你看这样摆起来是不是很好吃，又很有面子的哦？臭豆腐也可以当年菜，试试看哦。喜欢师姐的创意，请按赞、分享、订阅哦，感恩。好，大家好，师姐上菜喽。今天师姐啊要做一道臭豆腐，炸臭豆腐。臭豆腐很好吃，但是师姐今天用不同的方式来做臭豆腐哦。来，我们介绍一下新的我们的材料。今天师姐呢是用这个臭豆腐这个是新猪肉一个芹菜，一个金耳这个红萝卜跟这个香菇。臭豆腐很好吃那臭豆腐也有很多料理的方式哦那今天师姐用的料理呢，今天要做一道炸臭豆腐香新猪肉。炸臭豆腐香新猪肉那我们呢事先呢，我们先来做香肉的这个材料。一般呢有一道菜叫做油豆腐香肉，那今天师姐用炸臭豆腐来代替油豆腐来香新猪肉，这是素食的哦新猪肉的馅料那我们先把这个姜一点就好了现在的时节没有嫩姜，如果有嫩姜呢，我们也可以用嫩姜来代替这个姜用磨的也可以用那个磨姜器呢来磨这个老姜也可以再来我们切香菇，细末哦。好，先放一边，香菇切好了。我们把金针菇也是切末切细一点。我们要香在臭豆腐里面呢，所以我们的要切末细一点比较好，香进去比较不会跑出来。这个不用处理，所以我们先把它放在调理盆里面。那我们再切一点芹菜就比较有香味。把芹菜呢切细一点。我们也是切好了，切小细末就可以了。那这个红萝卜呢，我刚才师姐已经切过了我们也是一样切细细的哦。好，我们开火了，我们先把香菇、红萝卜先用油给炒香，调味一下哦。油热以后呢，我们把这个香菇煸炒一下。旁边的位置呢，我们来炒红萝卜。最主要呢，把红萝卜炒出香味，香菇炒出香味，在做香肉的馅料的时候呢，它里面的味道才够香菇跟红萝卜有炒出香味了我们加一点素蚝油。香菇呢，吃一点蚝油，它会比较香再加一点点胡椒粉，最主要呢，要让香菇吃一点蚝油，它的味道会比较好。这样哦，好，可以了，我们关火。很简单吧？我们是把馅料稍微炒香一下而已把它放进刚才切好的帮它搅拌一下，让它均匀这里面呢我们重要的要加入这个叫新猪肉现在因为来猪的问题所以很多人会想要用一些新的食材呢来取代猪肉。现在有新出来的这个食材呢，新猪肉，它是用大豆蛋白还有豌豆、米蛋白以及大麦抽取物所以它是很健康、很养生的。那本身它有粘性呢，所以很适合呢来做类似绞肉的替代品。我们把它混在一起。好，你看它这有粘性，所以它会把这个食材呢给粘着住。
它可以做很多料理哦，像做馄饨啊，做水饺，是不是类似猪肉这样啊？它会有一个粘性哦，会把食材给包覆哈。那师姐希望这里面的料能够有一点味道重一点哈。那我们来调一点点的调味料，好，我们一点香菇颗粒，再一点胡椒粉，好，一点素蚝油。本身呢，这个新猪肉就有一点点咸，所以我师姐不加盐巴，用酱油跟味素或是香菇颗粒呢来调味就可以了，这样把它拌均匀哦。看这个粘性是不是啊？它会等一下会把这个蔬菜呢给粘着住，是不是类似像我们猪肉的那种角的形状？也可以做狮子头很多料理，以后师姐再慢慢的教你们怎么用新猪肉来做料理哦。好，再来师姐介绍一下，这个是臭豆腐哦。这个臭豆腐啊，我们可以用炸，把它炸一下。所以我们现在呢，把油锅开起来。如果你买不到臭豆腐呢，你也可以用油豆腐。但是油豆腐你要买中空的，比较软的，它里面香肉才香得进去。如果你是买那个扎实的油豆腐呢，你要把中间的那个豆腐给挖空，香素肉呢比较容易来，我们现在来炸臭豆腐咯，加油，师姐用雪米油，雪米油呢耐高温280度哦。炸臭豆腐油要多一点。但是呢，炸臭豆腐跟炸油豆腐一样，一定要高温。有些人说，为什么我炸的臭豆腐呢，外面表皮是软的？那为什么人家外面炸的臭豆腐呢，表皮是脆脆的脆皮的？那就是重点在呢油温度的问题所以我们油温一定要高你看呢，怎么看油温来？你看旁边已经有冒烟了哦，这油温也是够高的。好，我们呢要下去，会有声音哦，所以我们离远一点。好，下去，有吗？它已经很热了，所以它冒泡泡了。我们注意安全哦，炸这个温度很高哦，所以我们离远一点，让它呢表皮有一点酥脆金黄之后再翻面哦。好，这个呢，你看它有一点硬硬的了，所以我们翻面。那为什么会喷呢？是因为豆腐里面有水汽，所以我们注意安全哦。好，这个呢，中间要把它翻面一下但是呢，这两面已经有这个焦黄色的颜色出来，这时候我们关中火，不要太大火。好，但是因为外面的皮已经酥脆了，但里面呢，里面是豆腐中间呢把它关中火一点。如果一直持续大火的话，外面焦了，里面还没透这个呢已经炸到我们把它用筷子试一下，一按下去呢，哇，脆脆的，里面是中空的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了这时候我们就可以拿起来了。关火。如果这样直接吃就变成炸臭豆腐了，也很好吃哦。这样拿起来其实炸臭豆腐就是这样简单就可以了。但是呢，要怎么样才能酥脆呢？就是现在拿起来之后，我们再开大火，把这个油整个热了。再一次下锅，这样子的我们这个皮呢就是酥脆的，但是今天师姐不是要做炸臭豆腐，今天是要做炸臭豆腐蒸肉，所以不用炸到那么酥脆，只要中间的是炸透了就可以了。我们这个炸臭豆腐已经完成了，臭豆腐也可以当年菜。试试看哦，期待哦。这臭豆腐呢，我们把它
好，剪开，中间的这个把它挖起来，每一个哦，把它剪四角形哦，好，把中间的呢豆腐给挖起来，好，这个你看哦，我们如果有炸透的臭豆腐呢，我们一剪下去哈。你看一挖就很容易，为什么？它是中空的，它已经炸透了。挖空了哦，那再来呢，我们要做手工菜喽。我们刚才调好的啊新猪肉呢，跟一些蔬菜呢，我们把它塞在里面，很简单的哦，很方便的。有新猪肉可以代替绞肉。我们镶好了哦，哈。我们现在是做年菜，把臭豆腐呢当做年菜来吃。假卡拜吃那么不好吃臭豆腐，错了，臭豆腐也可以当年菜的一道菜哦。只要我们用一点巧思，让我们这个臭豆腐也可以上桌当年菜哦，哈。因为新猪肉啊，这个时候是生的，哈，让它蒸一下呢，不用蒸太久，它很容易熟。大概5分钟就可以让它热一下、蒸一下，让这个蔬菜的味道跟新猪肉能混合哈，要小心一点哦哈。水果呢，我们把它放下去蒸个5分钟就可以了。现在呢，我们这些让它蒸哦哈，在蒸的同时呢，我们来做一点盘饰哈。这个盘饰呢，今天师姐用青江菜，这个尾巴切掉哈。这个呢，我们把它切一半。这个青江菜啊，蛮大颗的哈。好，我们头跟尾巴呢分开来，因为头的受热的时间跟这个尾巴受热的时间不一样。我们里面呢，加一点盐巴，大概1小匙的盐巴就可以了。再加一点油。因为这个青江菜也可以直接吃哦。看哦，下面呢已经有小泡泡了，表示它油温已经够了。有看到小泡泡吗？我们把它放下去。我们先烫青菜的部分，我们青菜也不要浪费，因为青菜也是很好吃的。但是烫青菜很快哦。这一锅水里面呢有盐巴又有油，所以我们直接这样烫起来。一下子把青菜呢全部受热，我们就可以了。把它拿起来，摆在盘底。再大滚哦，大滚了，我们就把它烫一下。好，不用烫很久哦，它只要那个颜色稍微透一下就可以了，就可以捞起来了。捞起来的青菜呢，我们就把它排好。排在这个盘外面哦，排一个圆圈圈，好，我们盘饰已经，大概已经把它做好了。我们呢，蒸的时间也差不多够了哈，我们把它关起来，把火关起来，我们来看看哦。好，我们看我们的成果哦，臭豆腐香新猪肉。打开，哇，关火以后呢，我们把这个拿出来，蒸好的热腾腾的臭豆腐香肉。好，我们呢已经把这个臭豆腐香新猪肉已经蒸好了，但师姐希望它呢是油亮的，所以呢我们再做一个小勾芡，把它淋上去哦。勾芡呢，我们很简单，我们也是加一点有酱油的味道，所以师姐呢用一点素蚝油，再加一点点的辣豆瓣酱，有一点点辣也是很好吃的哦辣豆瓣酱，我们加一点水，这样就有一点豆瓣的味道了我们加点勾芡，勾芡呢，我们用莲藕粉，现在已经水滚了我们加一点小薄芡，莲藕粉来勾芡也是很养生的哦好，
关火，淋在油豆腐的上面，这样呢，这个臭豆腐呢，它就可以吸这个酱汁的味道了。哎，好，喜欢吃辣呢，我们就可以加一点辣椒。怕吃太辣呢，我们把辣椒籽呢也给它拿掉。我们把它点缀一点辣椒在上面哦。好，可以了，上菜喽，师姐上菜喽。今天师姐上的这一道炸臭豆腐香辛猪肉，可以当年菜哦。你看这样的年菜是很好吃，又很有面子的哦。炸臭豆腐也可以当年菜，试试看哦。喜欢师姐的创意，请按赞、分享、订阅哦，感恩。